波斯曼2216定两式数孔龙门钻洗床是一款应用于纺织机械及各种板类、箱体类、机架类等复杂零部件的加工。设备采用固定横梁式龙门框架结构，刚性高，精度保持性好，主要用于平面、法兰、阀门、结构件的钻、洗、工、烫等多工序加工。设备 XY 轴行程分别为 2.2 米、1.9 米 ，Z 轴行程8版，22千瓦主轴电机，带动 BT50 主轴。设备标配凯恩 D 系统，可选配24把圆盘刀库。另外，设备也可选择防滑枕结构。同样机型还有3216、